轮胎没有气，多花2、3千啊。打气很重要吗？很多人想说没来换机油就不打气，刚刚一个客人说他撞到一个东西，就没气了。有可能是你轮胎扁掉了，它没有缓冲性，轮框接受了撞击，已经败掉不雅轻。你们觉得划算吗？没有来保养，没有来换机油，但是也要来看看Hanson哥来找我打气，上油。机车的安全性非常的重要，你得安全过来叫我。人生就是需要加点油，打点气，机车健检找Hanson，台湾吧。